今天来讲港人的足球队为了中华民国夺冠两年，其实在1950年代有过一段由香港足球员代表中华民国的年代，李惠堂活跃在1920到40年的中国足坛，在实力顶尖的足球界独占鳌头，是当时中国足球最具代表性的人物，被尊称为球王球怪，甚至在上海留下看戏要看梅兰芳，看球要看李惠堂的歇后语，也曾代表我们中华民国出席多次的国际赛事。但随着韩战跟美国的远东政策，两岸分治的格局渐渐清晰，双方从战场上的对抗转到政治国际组织间的角力，在战前相当受欢迎的足球运动也成了其中一个竞争的场合，双方无所不用其极的拉拢球员，特别是地位最崇高的李哥，李哥跟香港华人足球界最后选择跟中华民国政府合作，也让中国足球最精华的部分被台湾给继承了下来。在1954年1958年两次亚运靠着香港球员顺利夺魁，不过后来在港英国人开始发出murmur，香港球员为什么不能代表香港，加上香港亲购的球队推波助澜，中华足协对香港选手的征召开始处处掣肘，不过这是另外一个故事了。